首有故事的歌曲碰上了一个有故事的人，那简直是最完美的展现。最近有50岁的酒吧大叔翻唱《红尘来缺场梦》，迅速走红。本期我们休息去听听吧，请开始你们表演。日落想起来有笑容，真情难听满头心动，红尘来呀来，去呀去也空，红尘来呀来，去呀去都是一场梦，红尘来呀来，去呀去也空。日落想在歌曲中，我们仿佛听到了大叔在诉说他的故事，里面的经历是唱不出这样的感觉的。不少网友表示，别人唱的是歌，你唱的是自己。那接下来我们就要再去听听其他网友的翻唱吧。红尘来呀来，去呀去，都是一场梦，红尘来呀来，去呀去也过，日落想起泪月相动，真情难填埋无情动，怜惜情浓，春去秋来，四季空匆。怎么样，小伙伴们有没有被歌曲感动到呢？好了，本期节目到这里就要结束了，感谢小伙伴们的观看，喜欢我的小伙伴记得点赞关注评论哟，咱们下期再见。